今天介绍阿加莎的另一部著作《阳光下的罪恶》。大明星出来度假，在沙滩上惨遭掐喉，来度假的人都被这场谋杀案牵涉其中，成为嫌疑人。那么在各自的陈述中，究竟是谁撒谎了？是谁掩盖了自己的作案行为呢？事情是这样的，大明星和富商相爱，并接受赠送的钻石后，转而又和别的男人在一起。富商要回钻石，并归还给保险公司。保险公司发现钻石是假的，那么是谁给钻石调包了？于是波罗侦探接手此案，来到了女明星度假的岛上。由于大明星性格傲慢，到处树敌，来岛上度假的游客也都与他有所瓜葛。这天早上，大明星独自划船出来游玩，还是侦探帮忙把船推出来的。后来花男和老板娘来此地，发现大明星被害，死亡时间应该是在10点半到12点。那么在这个时间点，每个人又在做什么呢？富商在来岛上的时候看到了大明星，于是过去跟他有过一番争吵，但不承认杀害他。船上的水手可以作证，大明星的丈夫是一位忍气吞声的人，看到大明星和别的男人在一起打情骂俏，也只会当作没看到就过去了。这段时间呢，他在房间写回信，回一封早上10点半到的信。而波罗侦探在11点1刻从门前经过时，并未听到打字的声音。老板娘听到后，想替这位丈夫打掩护，却被侦探当场拆穿。但看到信的时间也是合情合理。老板娘曾经也是明星，但总是没有这位被害的大明星有名气，还和这位丈夫有种微妙的关系。老板娘上午都做了什么呢？独自去灯塔散步，并且有看到大明星在沙滩上晒太阳，之后赶在11点半开员工大会。那么有没有可能是老板娘所为呢？散步后并未原路返回，而是去实施谋杀呢？气急败坏的老板娘说，她看到那位富商和大明星在海滩上争吵，肯定是他干的。太好了，富商有水手作证，这下可以证明老板娘无罪。柔弱妇人的丈夫花男曾和大明星暧昧不清，两人还经常因为此事争吵。那么有可能是他干的吗？柔弱妇人说，当天上午和大明星的女儿一起在海湾画画，在12点离开，然后赴约12点半的网球，没带手表，这怎么知道时间呢？因为在3点的时候向女孩招手，刚好12点的炮声就响了。女孩并不喜欢她的这位妈妈，每次大明星都会对女儿恶语相向。女孩说，上午和柔弱夫人去画画，11点55的时候，柔弱夫人离开了，把画好的画送给女孩。女孩要下水游泳，还提醒女孩别忘记戴泳帽。女孩说，昨天听到大明星和作家吵架了，作家要出版关于大明星的书，大明星不让，作家一定就是凶手。作家说，上午去划船了，12点的时候在海鸥湾遇到女孩在游泳，精疲力尽的作家想要女孩将船划回去，可是女孩不帮忙，于是只好继续前行。然而一个瓶子唰的一下从山崖上飞下来，差点砸到作家，可是四周却没有人。女孩虽然讨厌这个崇拜大明星的作家，但还是承认两人确实见过面，因此作家也摆脱了嫌疑。游客男从11点到12点都在花园看书，但没有能证明自己不在现场的证人。回到房间后叫服务员，却没有应答，想要洗澡还没有水，可是楼下却有人在洗澡。然后在12点半准时来到网球场。游客男不是没有证人的，老板娘说自己在开员工大会的时候看到游客男在花园读书，而且一直在，所以游客男也排除了嫌疑。那么问题就来了，难道没有凶手吗？波罗侦探提出了2个问题：有人往海里扔过瓶子吗？有人在12点1刻洗过澡吗？没有，都没有，真奇怪。好啦，接下来侦探要开始破案了。这些人究竟是谁在撒谎呢？那就是柔弱太太。她说12点时在悬崖边向女孩招手，女孩也承认。柔弱太太在离开时自己还专门看了看时间，可是作家说12点时刚好游到海鸥湾，但他们并没有见到彼此。那么是为什么呢？原因就是柔弱太太先把女孩的表向前调了20分钟，这样女孩就能做假证人了。
在女孩去游泳前再把时间调回来，走之前提醒女孩要戴泳帽。原因是这样做，女孩游泳时就听不见12点的炮声了。11点40在悬崖上向女孩招手，然后赶到海滩用石头砸晕了大明星。那么是谁掐死他的呢？明明是一双大手，答案就是大明星的情人柔弱太太的丈夫花男。当老板娘和花男一起来到海滩时，躺在那儿的并不是大明星，而是伪装成大明星模样的柔弱太太。柔弱太太事前在山洞用棕色油将皮肤涂色，涂成大明星的肤色。在老板娘回去喊人时，又悄悄地换回原来的衣服，然后赶回去赴约网球，在半路把用过的油瓶扔下悬崖销毁掉。没想到差点砸中在下面划船的作家。回去后迅速洗澡，洗掉身上的棕色油，奔赴网球场，留下花男把大明星掐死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杀人动机呢？是为了大明星的那颗钻石？杀人证据呢？没有，二人就这样要潇洒离开了。临走时，波罗准备点燃花男口中从未点过的烟袋，花男拒绝。烟袋拿下后，惊喜出现了，里面居然是一颗钻石。事情终究还是败露了，女人的愿望不过是被爱。耀眼的大明星认为花男势必会爱上自己，然而这份自以为是的傲慢断送了他的性命。